重磅分享，我一个朋友啊，刚发现了让父母爱上 AI 的终极方法。这个方法太简单了，看完我都惊呆了。故事要从他最近回老家开始。和大多数人一样啊，他也想让父母享受 AI 的便利。一开始他就踩2个大坑，直接让父母用 Kimi 豆包安利 AI 菜谱。结果可想而知啊，父母他们不习惯用，然后新鲜劲一过，马上就失去了兴趣。但是意外的转机来了。他爸想下载车载的 MP3 音乐，看似简单的需求，其实它背后藏着一个特别大的痛点。现在的音乐软件都要会员，免费下载网站一堆的广告，所以老年人他根本找不到合适的下载的方式。我这位朋友啊，他灵机一动，用 AI 编程助手 Winsor 快速的去搭建了一个音频下载的网站，输入视频链接就能够直接下载 MP3。更神奇的是，这整个开发过程只用了不到半个小时，比手动帮父母找 MP3 还要快。这个事情他最惊艳的是效果，他爸爸非常轻松的直接下了30多首歌，操作也非常简单，不需要教。这就第一次让父母真的感受到了 AI 的使用价值。经过这次经历啊，这位朋友他总结出了教会老年人学会 AI 的3个黄金法则。第一，不要上来就教他们用 AI 工具。第二，先用 AI 解决他们的实际问题。第三，让他们自然而然的喜欢上新技术。大家想想，我们是不是很多人在教父母用 AI 的时候走入了一些误区呢？硬塞给他们很多高级功能，一次教他们太多，然后也忘了他们到底有什么真实需求。我已经准备用这个方法去教我爸妈了，你们想不想试一试？有了它，你也可以零代码基础的去帮助你父母做出满足他们需求的产品。评论区留言，你最想用 AI 帮助父母解决什么样的问题呢？